你是不是喜欢我呀？可、啊。我怎么可能喜欢你啊？在我心里就没把你当成个女人。啊？那那你这是在干什么？难不成你还想说我在你心里和二狗一样？对啊，你在我心里就是跟二狗没什么区别。 你出来干嘛？我吓死我了！幸好我反应够快。哼，我在他心里就是二狗吗？二狗会帮他打扫卫生、做饭，还会帮他看稿。我在想什么？竟然还觉得他喜欢我？太好了，女主编索恒老师终于和好了。 哎，来你你干嘛？你还给我！我要叮嘱他的身体状况。果然是鸭妈妈呀！他是我的作者，我不关心他，谁关心他？我也是你的作者，我写稿的时候，怎么没见你这么关心我呀？说到写稿，对于你的新作品《黄泉客栈》，我有了很多新的思路。等等，我什么时候说过要把《黄泉客栈》签给你了？ 相信您看了我这份编辑计划，一定会明白我就是你最好的选择。无论是从画手还是封面，我都做了最详细的计划。准备还挺充分，还随身携带呢。数量也挺多的，都空出一本书了。嗯，这可是我全新的诚意。什么是全新的诚意？ 既然每一本作品都是不一样的，就该有全新的诚意，把每一次当你编辑的机会都当成是第一次，全力以赴。怎么突然间就这么着急要签《黄泉客栈》了？很很多人都着急要签你吧？是吗？没有什么别的理由了。还有，要是让谢琴老师知道是为了替别的作者争取权益才着急要签他，他的自尊心肯定接受不了。 没有能做上你的编辑，那就是至高无上的荣耀。你确定？嗯。哎哎，怎么夸你了？你还走？ 时看你奔波了一天，怪劳累的，特地为你切了盘比以往多两倍的水果。切成这样我不吃。这样是哪样？不就是正常切片吗？哎哎，抱抱抱抱抱抱！抱歉，周川老师，嗯，没有告诉你佐恒老师的事情，主要是怕你误会。误会什么呀？我是这么小气的人吗？ 不是的、嗯，就算没有损坏老师的事情，我也是真心诚意的想要签下你的书。我、嗯，哎，我头皮都要被你搓飞了！ 这两天我要全神贯注的写《黄泉客栈》的大结局，没事别来敲我们，吃饭也别喊我，把吃的放门口，饿了我自然会开门的。老师，你的《黄泉客栈》要签给谁呀？签给那个成天叫嚣着每份诚意都应该是全新的、不知天高地厚的小编辑。